你怎么来了？你不用担心，我真的没事。你都这样了，怎么可能没事？我从小习武长大，皮糙肉厚的，这点皮外伤对我来说不算什么，过两天就好了。你放心。 你算是立了功的，他为什么还要罚你呢？你如果再这么哭下去，那我的心就会疼死了。是因为我放走了司徒隐。 你是因为你擅作主张触犯军规，是不是程轩那臭小子又在你面前胡说八道了？没有，他什么都没有跟我说，只是他不跟我说，我也知道，这分明就不是王上的意思，是你一意孤行，铤而走险，王上。 他早就把我放弃了，就许这个世界上只有你这个傻瓜才会愿意为我奋不顾身。但是我什么都为你做不了，还总是惹你受伤。你还不是一样，嘴上总是拒我于千里之外。 你所受的苦，都是自己一个人承担。无论我怎样的误会你、埋怨你，你永远都不会去解释。这个荷包。 怎么会在你这儿？九月初九，是我大喜的日子，可我心中一点喜悦的心情都没有。我满心满脑的去想，为什么我心爱的人，要逼着我去娶另外一个女人？为什么他可以这么轻易的放弃这段感情？ 程旭，对不起。当我看到这个荷包的时候，我才知道你的心里一直还有我。这自己，我一眼就能认出来。当我看到的那一刻，所有的痛苦和不堪。 都全部消失了，因为我知道，他心里还有我，这对我来说就已经足够了，因为我的要求很简单。 我可以什么都不要，什么都不求，我只希望你平安幸福。这对我来说，就是老天爷对我最大的眷顾了。程旭，既然你明白我的心思，那就应该知道，我什么都不求，我只求你。 这一生平安顺利，答应我，不要再为我冒险了，也不要因为我再受伤。我不能对你保证什么，承诺什么，爱你护你，已经是我这么多年的一个习惯了。你如果…… 真的是觉得于心不安。
就帮我把这个荷包绣完吧。